2022年5月21日星期六，股市早播报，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古邦。网友说，这下子算是了解了519行情啊，说这个给真是大大的领教一次，这两天那绝对够刺激呀。你看5月19号星期四的当天，外盘大跌，可是 A 股呢， A 股是顺势一个跳空低开，而且低开挺多，低点都打到了3043点附近，那个点位记得不？很关键的，咱们当时给的第一支撑就是在这儿啊，打到一个跳空低开，跳空低开这么多。但是这两天我们再一看呢，昨天怎么样？昨天开盘又是一个跳空高开，你说这来回折腾的人们真是受不了哈，过山车吗？昨天跳空高开是由于一条消息，在9点15分的时候啊，央行的官网上公布了降息，但它降的是一个5年期的啊，不是说一年的基准利率。大盘出现跳空高开，直接冲破了3100点，那么这个位置还留下了一个10个点的跳空缺口。朋友们，这个跳空缺口将来是需要补的。那么在这儿再上一上，可能就会往下了。昨天全天上涨了将近50个点，那么加上这个跳空低开，这个算是一个幅度，两天累计振幅103点，两天就这么精彩。可是出来喝彩的股民呢却很少，因为股民不赚钱，没有赚钱效应，不是提前下了车被洗出去的，哎，就是由于这轮动太快，盘中追高，结果被套，甚至还有一部分现在亏损呢。在这里，古邦恭喜这些这两天啊，没有短线来回操作的粉丝，因为这么来回操作一折腾，那么不但没回血，反而在这怎么样被套住一部分。网友就问说，帮主，现在到底这该怎么操作算是正确呢？能不能分享一下？你看大盘涨这么多，它没有赚钱效应，而且很多股民都是这个现状。我可以无私的分享啊，在中午吧，或者是周日的中午分享一下。那么分享不代表我对别人构成一个指导，只是代表我个人的分享。另外周日中午呢，咱们有一个策略会，讲的是下周大盘怎么走啊，我怎么应对，喜欢的可以加关注，到时候就能收看到了。因为下周是 A 股今年以来最关键的一周。好，说说外盘消息方面，拜登访韩只能说这么多。再说德国和意大利已经同意向俄天然气啊支付这个条款。什么条款？就是卢布结算，这个口子一开，这不好办啊。那再说亚速钢厂已经被俄完全控制，大鱼呢，这个是关键。好，再说欧美多个国家相继出现叫做猴痘病，这个到底是个什么咱们不理解，但是这个有传染性啊。那好，说说外盘。外盘美股出现了一个探底回升，你看道指出现一个相当于日内的微型反转，从跌那么多到上涨 0.03， 虽然涨得不多，但是那是探底回升，就是在这个位置。可是纳指呢还出现了一定的小跌啊，纳指跌了 0.3， 标普出现涨，这不是美股涨跌互现吗？不过这不是重点，重点来了，美股周线图可出现了这样的又是一个连跌，这样已经出现美股8连跌呀。那么8连跌创了一个近100年来的记录，有记录的就是1923年报道啊，1923年周线是7连跌，这次是8连跌。在这其中，像美国有一个叫猴痘，刚才说那个传染病，那个股上涨了。
再说欧洲那边普遍上涨，原油呢又回到了110美元的高位，黄金在1840附近。说说我们国内的消息方面，北上资金净买入140多个亿，昨天就是昨天，其中招行又流进了7个多亿。这我们离岸人民币兑换美元的，又涨了250多个基点，回到了6.6。大家明白这6.6是啥名啥意思不？现在前两天不都干到6.8，又奔这个破7去了吗？所以现在咱们一升值呢，跟股市这个冲关是不是有，也股市跟它有关系啊？央妈，你看5年期下调了15个基点，这个15个基点是很少的，不及预期。由于人们都说这个不及预期，就相当于出了消息应该是利空啊。那么为什么 A 股会大涨呢？这不就是由于人民币又升值了吗？前些天人民币贬值啊， A 股给这出现了一个震荡，对吧？那好，那个这个15个基点，我们脑补一下，15个基点以贷款利率为说，就是100万块钱，那么房贷30年累计月供，咱们少一下算一下啊，累计起来这个30年他会少交32000块钱，那个每个月相当于少付88.88元，没错，就是这么一个吉利数，88.88元。人说这每个月少交这些好像有点，这个是不是预期有点太小了？对呀，预期小股市反而上涨，这个呢咱们不说它，但这个预期小等于什么？等于未来央行的货币这个政策空间还有。好了，这个就是一个最大的预期。那么证监会说出来，为了支持公募基金积极这个它属于自己申购自己或者回购公募基金呢、啊、现在都跌啥样了，比散户跌得惨。那好，再说沈阳住房公积金新增出来了，关于商品房，只要说办下来销售许可证，哎，楼盘那边签约就可以办理。有人说这么厉害吗？不用办房产证吗？你看交楼之后还得多长时间，有的是1-2年才能办房产证呢，有了房产证才能什么公积金这一说，现在看起来只要有售楼许可证就可以了，真是厉害。再说南通首付比例已经达到了降到20%，而且利率降到多少？4.25%，这个是全国现在就已经快到破4了，这是最大的了。再说昆明也是4.25%，真是无独有偶，是不是？南京那个地方，这不是二手房的限购政策仅仅出来2个小时，哎，收回了，怎么回事？大家好好看看。有人说这风向，对呀，这个东西就是这样，有人在不断的触碰这个房住不炒这个底线的时候，那么有一些东西呢，当触到线儿的时候就会被叫停，所以房住不炒这东西我们还得摸着石头过河。再说全国电子烟零售许可证可发放了啊，深圳一下子发了1100多个，这个可不是开玩笑的。那么这个呢，有人说这是不是对一些个电子烟企业是个利空啊？不对，这是一种保护，这就属于有证持证上岗吗？那好，再说南京发放一些消费券，这是属于助力推动消费市场，也就是给市场助力升温。20亿呀、啊，相当于每个人头好几百块，这个厉害。那好，银保监会说鼓励中小企业呢，这些银行，咱们指的是银行企业啊，兼并重组。这个上半年以来，已经兼并重组或者处理这些个不良贷款的，已经有好几百家，大概有800来家企业。也说有那么多中小银行吗？对呀，但是这些中小银行现在面临着一个兼并重组，会不会都是被这些大的国有银行或者是大的商业银行收购呢？看看吧。再说顺丰同城无人机加急配送已经在深圳试点运营了，无人机。再说有个叫索林股份的，
由于八连涨点燃了一个宅帽这个行情 ，ST 有的需要宅帽了啊，掀起了一波涨停潮，看一看这个方面有没有可利用的价值。不过古邦提个醒啊，一般情况下呢都是说六月初之前这波行情就没了，大家加以利用。好，说说咱的策略。昨天我 T 加零了不少东西，你看减仓了中概 ETF 5% 的仓位，又加仓了房地产 ETF 3.5%，又加仓了水利建设和智慧交通的设计1.9%，同时又加仓了半导体 ETF 1.5%啊。现在我的总仓位达到了53.8%，注资之后是21.5%。人们说你为啥注资啊？因为这是一个家庭资产的叫配置。你看，当股市不好的时候呢，我就把股市的权重往下拿，然后呢把别的资产，你比方说固定理财呀或者什么的银行存款呢多一点。现在呢我把那部分活动资产往这儿挪，为的是什么呢？不就是积极备战这个五六七月份的行情吗？如果咱们 A 股上啊要是出来行情，往往都是很快的然后就结束。所以在这儿股市上涨，咱们没有这个筹码是不行的，你得有资产买呀。那好了，现在这大仓位我就在等待一个上车信号。现在呢第一支撑位就在挪到这儿来了啊，3100点这个跳空缺口附近，就在这儿，就在这儿，没错。好了，大盘下周怎么走，我怎么应对，咱们在周日中午的时候有一个策略会。另外别忘了我还加一堂课呢，就是加如何呢应对现在这种炒作，就是咱炒股的方法。现在很多股民不都是追涨杀跌吗？那么这顿瞎折腾不赚钱怎么办？网友不问我能不能给一个这个好方法吗？我只是拿出我的方法来分享啊。这个方法呢咱们用的就点简单实用的，别复杂，一复杂谁也不会弄。好了，具体这两个呢中午和周日中午呢咱们一起播出。朋友们喜欢的加关注，我们新节目见。